阔的密西西比河沿岸，河水每天都会见证无数故事，让我们一起将这个故事变得有趣一些。我们都知道赫克托先生有多喜欢自己的比安卡，没人知道如果他同时拥有三个比安卡会发生什么。为什么不试试呢？看看这三个人，如果你能同时解决他们三个，我的客户们一定会非常满意。当然必须用捕熊陷阱进行击杀。我已经移除了你的其他进攻手段。狩猎愉快，我的朋友。谨记，我的客户们在注视着你。动手吧。我在这里。是时候行动起来了。把这东西点着吧。正在行动。拜托，朋友。好吧，我明白了。正在路上。妈的！啥？你在这儿？不发。嘿。比安卡回到了我的身边，正在行动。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就趴在那儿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，这时候让比安卡上场，就将准备好了。我去引过来一个，好吧，小伙子，听到了。好了，我要进来了，姑娘。拜托，比安卡应该还能再对付几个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，轮到比安卡上场了。再一会儿，他做好准备了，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，可以。
要把你拽出来。他总是这么值得信任。当然，比安卡回到了我的身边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了，即将准备完毕。我去引过来一个。谁呀、我明白了。那片灌木能动了吗？能在他的掌握内，我喜欢这种感觉。他在那儿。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。小伙子，正在路上。小心脚下。好吧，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好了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你留心观察，小伙子。妈的！好姑娘。我明白了。严格从这赫克图来吧。动手吧。我喜欢这种感觉。比安卡一坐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我去引过来一个。这边浪费时间。轮到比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。在此时候制造一些噪音。听到了。我要把你拽出来。你他妈是谁？你们就这点。在一会儿，他做好准备了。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明白。稍远，别客气。你最好别在里面。他总是这么值得信任。这边朋友，严卡应该还能再对付几个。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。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即将准备完毕。好了，动手吧。什么？比安卡回到了我的身边。什么？正在路上。到比安卡上场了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好吧，我明白了。好姑娘，阿忠，小心一桩。
你留心观察。这是。嘿。不罚。把这东西点着吧。哎，什么玩意儿？等等，动手吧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我去引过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、就想准备我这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我吧，哎，只是他总是这么值得信任。比安卡好像不可图来吧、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。这边朋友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。小伙子，谁啊？拜托啊，朋友，全在他的掌握内。别看小事一桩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、轮到比安卡上场了。好了，我去引过来一个。当然了，朋友。谁呀、姑娘，好吧，阿成。这种事啊，我干一天都不累。我喜欢这种感觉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，即将准备完毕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你留心观察，比安卡应该好像不可图来吧？邮差来了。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好吧，我明白了。轮到比安卡，我会。哎，我听到了，狗娘养的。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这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好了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。小伙子，明白，朋友。他总是这么值得信任。我来了。声音大点，正在路上。好吧，我还需要几秒钟的时间。
好吧，妈的，我们走吧。那是什么？嘿，出发吧。好吧。啥？来了，朋友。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、啊。把这东西点着吧。这边，我准备好了，我还需要几秒钟的时间。知道。正面还是背面？仍在他的掌握内。开始行动吧，朋友。他在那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当然了，朋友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拜托，朋友。怎么样了？好吧，老掉牙的伎俩，什么声音？好戏刚刚开始，你留心观察，小心点儿。赫克托来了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正在行动。明白，我懂。根本没戏呀，朋友。好吧，那是什么？我看到你了。明白，朋友。我明白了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。哟呼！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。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。这边，出发。是的，有情况。拜托，朋友。怎么样了？我有很多钱，想要点零钱，你听到了吗？好戏刚刚开始。老掉牙的伎俩，是时候行动起来了。把这东西点着吧。什么鬼？别动！这边，我在这里，我还需要几秒钟的时间，正在路上。
赫克托来了，正在路上。好吧，我明白了。什么？他妈是谁？真的很疼。我来了，朋友，动手吧。嘿，看你呢。这，我准备好了。我来了，朋友。这边，朋友。我已经在这了。好戏刚刚开始。狗娘养的。是的，我准备好了。什么声音？我明白了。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。我明白你的意思。嘿，什么？听说了。你在这儿，什么声音？这边，朋友，我这么容易害怕？嘿，交给我吧。怎么样了？好戏刚刚开始。我明白了。我有很多钱，正面还是背面？当然了，朋友。低调点。好吧。到比安卡上场了，明白，朋友。再搞一会儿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，把这东西点着吧。再搞一会儿。他做好准备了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谱拿上。听到了。好姑娘，比安卡。好呀，赫克托来吧。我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哼，干得漂亮。开始行动吧，朋友。我明白了。让比安卡上场了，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正在行动，小伙子。哎，狗娘养的，真的很疼。暴雪，看到你了。这是怎么了？没问题。是的，我准备好。轮到比安卡上场了，我去引过来一个。好吧，小伙子，你觉得你很聪明啊？他总是这么值得信任。正在查在那。这会是一个好主意。
我喜欢这个决定。行动吧，朋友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动手吧。哼，看看你的样子，我们速战只是这个，说好搞定两个。可可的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，是时候制造一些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了。即将准备完毕。好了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可以，这边我疯了吗？我在干，我知道你在里面。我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好吧，这边听到了。什么？那是谁？你再这样，听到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比安卡应该还能再对付几个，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一切准备就绪，喜欢这种感觉。比安卡正在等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滚出来！我疯了吗？什么玩意儿？那是什么？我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。干嘛？是时候行动起来了。好朋友，好吧，开始行动吧。我能搞定。准备就绪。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我明白了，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这边出来，我疯了吗？拜托啊，朋友。别动，小事一桩。什么东西啊？去哪儿？轻松。戏刚刚开始，可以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，即将准备完毕。好吧，一切仍在他的掌握内。好吧，我明白了。严卡，邮差来了。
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，雪边朋友。他做好准备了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我喜欢这种感觉。我去引过来一个。在那，把这东西点着吧。我会把自己唱轮到比安卡上场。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。再一会儿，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。这边听到，留心观察。比安卡总是这么仔细。这陷阱真。他在那，轮到比，是时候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。我会把自己唱歌的本事拿出来。小伙子，好吧，我明白了。姑娘，比安卡，我就特克图来吧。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别出声。只是一根线，第一个。我来了。揍他！我去引过来一个。这么容易害怕，
开始行动吧，朋友。拜托，朋友。轮到比安卡上场了。把这东西点着吧，即将准备完毕。好了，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出发吧。好吧。怎么了？哼，干得漂亮。正如我所想。一切准备就绪，那些好奇心重的人，我们继续前进。在这里，快点儿！哥，你在这儿。是时候行动起来了，这边。让比安卡上场了，正在行动，一切准备就绪，是时候了，出发吧。正在路上，我们还有其他地方要去，不是这一边。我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。是时候了，来吧。快点儿。还没有到值得我忧虑的时候，正如我所想。妈的，狠狠地揍他一顿。哼，看看你的样子，我明白你的意思了。计划是什么？轮到比安卡上场了。准备完毕，把这东西点着吧。我们可以继续了吗？正如我所想啊，我多次靠着就像钓鱼一样。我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。嗨，甜心，出发吧。好可爱的小猫啊。再见，开始行动吧，朋友。照单全收。眼睛睁大点，一切仍在他的掌握内。是时候行动起来了，这边，朋友。小事一桩。有人需要援助吗？我们继续前进。一切井然有序。怎么了？这个主意还不错。说好了
让他有那个。哼，这会是一个好主意。赫克托来了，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当然了，朋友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我去引过来一个。我喜欢这种感觉。什么？好吧，开始行动吧。准备就绪，去哪儿？我们速战速决。明白了，比安卡回到了我的身边。比安卡，我叫赫克托来吧。他们什么也感觉不到。另一个，把他们连在一起吧。另一个。拜托，朋友。纳尤，绝技！计划是什么？拜托，朋友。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，把这东西点着吧。轮到比安卡上场了。即将准备完毕，你留心观察。总是这么值得信任，我还撑得住。好吧，严卡，这里没问题。你留心观察。可以。我看到你了。当然了，朋友。我听着呢，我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。我掌握了几个新把戏，揍他一顿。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再一会儿，他做好准备了。我不一切准备就绪，正如我所想，那些好奇心重的人。
简直就是扑火的飞蛾。我来了，朋友。一切仍在他的掌握内。被就绪。正如我所想，那些好奇心重的人，他们来了。那酒钱有着落了。好戏刚刚开始呢。动手吧。李安，这赫克图来吧。我们可以继续了吗？我们继续前进。完好无损。计划比安卡已做好上场准备。可以。当然了，朋友。我不确定，多次靠这东西脱险了。就像钓鱼一样，你们会付出代价。我手上有适合这份工作的工具，正如我所想。一切井然有序，开始行动吧，朋友。他在那儿。掉牙的伎俩，想要点零钱？什么声音？我来了，朋友，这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。出发。将准备完毕。还没有到值得我忧虑的时候。哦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丢出诱饵吧，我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。我在这里，我还需要几秒钟的时间。你听到了吗？嘿，应该会。简直就是扑火的飞蛾。狠狠地揍他一顿。好吧，我明白了。严苛，小事一桩。有人需要援助吗？拭目以待。再一次完整了。
是时候了，老掉牙的伎俩。好吧，我还需要几秒钟的时间。我有很多钱，需要再等一会儿。正面还是背面？这种事我能干上一整天，看看我们能做些什么。我有想攻，来吧，前进。嘿，小猫咪，他们什么一个？赫克托来了，我喜欢这种感觉。可爱的小东西。轮到比安卡上场了。我已经做好了万全的，说好了让你出点血。只是一根小刺，搞定两个。哼，你还有动作快点。嗯，好可爱的小猫啊。我明白了，你够警惕，我警惕。是时候让比安卡上场了，正在路上。在一会儿，一切准备就绪。在他的掌握内，留心观察。两把总比一把强。这边他在那，另一边有许多我的朋友，别出声。交给我吧，他们是这个，只是一根小刺。唉，我喜欢，说好让你出点血，还有那个。是时候行动起来了，正在行动。啊，妈的！把这东西点着吧。啥？是的，我准备好了，正在路上。那是什么？正在行动。看到什么？嗨，甜心，你在吗？出发吧。你在捉老鼠？可以。什么玩意儿？再见。老掉牙的伎俩。另一边有许多，我有想工作要给你。来吧，前进。哎，这猫从哪儿来的？轮到比安卡上场。好了，把这东西点着吧。好姑娘，
我喜欢盐，不行，赫克托来吧！你这么容易害怕，去哪儿？是时候制造一些噪音了。好吧。 明白了，这种事我能干上一整天。他做好准备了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是一个。准备好了吗，天心？说好的让你出点血，只是一根硬的。我来了。 甜心，你在吗？我会把自己唱歌的小伙子。那是什么鬼？我明白了。我在干嘛？他总是这么值得信任。严凯，小事一桩。拜托，朋友。哼，我能搞定。 虽然场面不太美丽，但或许只存在一个真正的彼岸卡，才是最好。